好，所以在发想，就是说我们现在做的这个自己的游戏当中，我们到底要用什么风格来决定这件事情？这个其实是有专业性的哦。那这边老师列出一些，就是我们要怎么决定自己音乐风格上的一些依据啦。哦，就是你在决定自己游戏的风格上面，你该怎么做？那这个部分就是稍微跟大家讲一些理论。那主要是在游戏企划的过程当中，我们必须先做游戏企划，我们才去执行做游戏。所以，请各位注意哈，我们在决定音乐风格上面，我们都一定是根据游戏企划里面你的重要的核心的概念到底是什么。那另外就是你的游戏当中的世界观定义的是什么，这个东西根据这个东西来制作音乐哦，这个不能乱做哦，就是你不能说你的世界观设定这样，然后你的音乐跟这世界观完全配不起来。所以配乐这件事情基本上就是根据世界观来做一些哦，就是搭配这个世界观延伸出来创作这些音乐上面的哦。所以音效的或作曲家最核心的人物都是这个过程哦。简单讲就是说用声音来画你的游戏设计图了哦。简单说就是这样。所以要符合世界观的配乐，通常有4个步骤哦。第一个就是你要拆解你的企划的核心关键字是什么。这个所谓核心关键字，就是你在设定的时候，你的空间到底是什么。譬如说，以我示范的这个，我实际上是本来是设定它应该是在某个星球上的哈，就是当然这某个星球上的就是可能是一个不知名的星球这样子哦。这个东西就属于它的关键字。那里面的人物像外星人也好，或是最后我的人物变成是和尚哦，这个东西其实也都可能成为这个外星，就是可能成为你音乐上面的一个哦，在设计上面的一个核心关键字。那第二个就是为这个世界观挑选适合的象征性的乐器，就是说哪一种乐器的声音适合你的这个世界观哦，就以像这种外星的不明外星的这个区域，那什么样的声音会比较适合哦？平常大家可能没有去思考过这一点哦。其实这个如果要走这行的人，其实要很敏锐的观察哦，去在看电影也好，或者是看连续剧，这个大概就要去思考说，这个电影，比如说它的世界观是什么，它配乐是用什么？哦，这个东西事实上是可以做很大的参考的哦。譬如说像《阿凡达》，那也是一个不知名的星球嘛，所以那它会用什么样的音乐，会用什么样的风格哦？所以你可以为你的世界观挑选一些象征性的乐器。这当然就回到刚刚听到的那些音乐风格上的一些不同哦。那第三个就是地理环境哦，听觉的密度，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在讲这个。你的地理环境是什么样的状态下的话，那么你设定的这个音乐的那个感觉哦，它的那个音乐的密度有多少的问题哦。那最后一个就实施这个主导的动机的设计上面哦，就是说音乐上面需不需要去创作一些哦，就是说可以主导这个世界。主导这个游戏玩家的这个动机上面的音乐设计哦，就是说这部分是可以作为一种提醒引导的功能的哦。哦，大概部分的差别在这边哦。那核心关键字这边就牵扯到世界观的历史跟科技水平哦。这边大概简单讲一下，就是稍微决定一些乐器上的编制，比如说远古时候可能就会用一些石笛啊。这些大量的打击乐，或是非洲的音乐这些东西哦。然后魔法的话，可能就会用铜管啊、弦乐这些东西，鲁特琴哦，唱诗班这种比较中古世纪的感觉哦。那现代当然就是摇滚的哦，加上一些电子合成器啊这些东西哦，流行音乐这些。那赛博朋克的话就是电子合成器，然后工业噪音啊、重低音这些东西。那情绪上就等于是音乐色彩跟调性啊，这是你可以决定的。它到底是荒凉的，还是末日后的，还是充满阳光童话感的？这完全是不一样的概念。所以你要根据你自己设定的世界观
去思考这个部分哦，它核心的一些关键词句会是什么，还蛮重要的哈。这样子大概你的音乐方向就可以确定哦，这是还蛮重要的。第二个象征性的乐器，这里讲的就是你声音的音质到底是属于哪一种乐器哦，因为这个东西对于声音来讲也有很大的差别，因为在每一个世界观里面都有对应的这个听觉符号。我们讲的听觉符号就是乐器的声音哦，加入一样有具代表性的声音。像我觉得以台湾的乐器啊，就是台湾的音乐当中，其实很具有台湾风格，就是那个唢呐。那个唢呐一吹哦，就是你就知道它是唢呐，然后那个声音就会非常的台湾就对了哦，就是其他的乐器比不上，那个就是所谓的很强烈的听觉符号，所以唢呐这个声音其实是很特别的哦。像日本有时候有一些音乐上面也会用到，也会用到一些日本独特的乐器哦，像他们比如三弦哦，就日本有一个很有名的那个乐器啊，叫三弦哦，就这青金有个青金的蛮有名的，那乐器很大只哦，跟中国的三弦比起来，他们的比较大只哦，所以大家会常常听到三弦的那个声音，或者是他们那个能剧里面那个敲那个鼓的哦，他们有个放在肩上的那个鼓，也是蛮代表日本的这种乐器哦，所以在这边就设定一些世界观搭配的音乐。那我们刚刚讲了蒸汽朋克就会比较是有一些工厂的声音啊哈，那这边就有一些像比较特别时钟的滴答声啊，蒸汽的喷发声啊，这边哦如果是蒸汽朋克的话，哦大键琴啊，哦这些东西。那末日的这个部分的话，就会比较是环境的声音哦，孤独的非吉他的拨弦哦，就所谓非吉他拨弦，就是有一些乐器是不是吉他，但是它是拨弦乐的，像小提琴也可以拿来用拨弦的哦，不用拨的，不用拉的，用拨的也是可以产生这种比较末日的这种感觉哦，或是有一种鼓是那种。就是铁那个油桶做的，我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哈，就在非洲有人把铁桶拿来做那个敲击的那个哦，一种鼓，这声音敲起来也是蛮特别。那东方的话就是东方的乐器哦，这个刚刚讲古筝、琵琶这些东西都属于哦，像唢呐这个东西也其实可以算是这一方面哦，东方玄幻的经常使用，这也可以变成一种。就是我们讲的国乐的交响乐哦，这个部分，那比较是未来感的科技感的东西，就会有一些合成器，或者是这个叫特雷门琴，就是它是一种电子的琴哦，就是这也是后来才发明的东西哦，透过那个电子的那种什么波哦，去决定它，就是去控制那个声音的高低哦，这个还蛮特别。哦，所以它会产生一些比较空灵的场域，这个其实就第二阶段象征性的乐器哦，跟大家说了。那你可以设定自己喜欢的，这个东西都可以在提示词等一下哦，它是我们实际创作的时候在提示词上可以加进去。那接下来第三部分，这个环境的听觉密度，指的就是我的听觉密度是不是要有空间或是没有空间的状态啊？比如说，如果是自然界比较多的话，那就是你的音乐要空灵，意思就是说你就不能用比较密度比较高，就声音一直出现的感觉哦，就是它必须有一些是留白哦，让玩家感觉到一种宁静的或者是比较视野开阔的感觉哦。那如果是海底地理，声音就要闷跟重哦，使用比较多的低音大提琴哦，这些东西删除高音频的部分哦，然后创造一种幽闭的计时的感觉，窒息的感觉哦。所以这个海底的部分哦，跟如果是在深山或是这个天空上面，这感觉是完全不一样哦。那如果是繁华城镇，那它的密度就会比较高哦，相较于
这个自然环境里面。那因为人口比较密集啊，生活气比较浓烈，所以人跟人之间也比较拥挤嘛，所以说它就密度来讲可能就会比较多一点这看各位怎么去安排自己的音乐啦，就是主要讲的是这个。那第4个阶段就是风格确立之后，要设定一个听觉 DNA， 通常是3到5个音符的简单旋律。这个旋律要像变色龙一样根据关卡来进行变奏。那也就是说，创作音乐是这样，你可以设定几个小段一段，然后所谓小段指的是乐句啦。乐句的话可以是3到5个音符，也可以是3到5个小节也是可以的。那这个东西设定好之后，通常都会根据这个音节跟这个乐句去做进行所谓的变奏的这种增长，就对，这是古典音乐经常使用的方式。那这样声音就会越来越丰富，就是基本上，那或者是说一样的旋律，我可以用不同的乐器去不同的节奏去进行这样的编曲这样的话，或是节奏加快或放慢这种方面，都会根据这个表现出来一样的旋律，但是会表现出不一样的感受这个基本上它其实是就有主导动机的这样的作用了比如说战斗的时候，动机就会加快，你的节奏就会变快，你的敲击乐或是节奏的感觉鼓的声音就要非常明显这样的做法其实也是可行，所以可以在同一个乐句的旋律之下去进行这样的一种编曲的一种效果这个是还蛮重要的。好，那理论的部分老师就跟大家稍微讲到这边所以音乐的部分等一下我们可以稍微创作看看